陪我春秋冬夏，愈合我的伤疤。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。我找到了朋友。哎呦，我给烤的这种蛋。你看那个来。给烤上来。来么？生日节要缘分是，我都可以包个600块钱了。我用备货分啊，那个呢？用备的烂的话，我那我某个地方牛了，价值很难啊，我的也很牛的。后来我说到我地了牛那个可以了嘛？好，就弄就好，我地了牛了咯。好。现在我来跟你们说呢，我你到手上走了之后等过来了哦。地了牛个牛了上背哈。在没事情啊，多多陪陪小事嘛，要照顾我事。地了牛，每天都看得来的，我唔在啦，只能谈我老公陪我。好，我的嘛，我来，你头就可以找不到。来的时候呢，我等他了嘛，你好难都帮了他个。地了牛，拜拜。地了牛，干嘛？梦见俺们都爬起来了嘞。早嘅路，我水的手路途。早嘅路，我rei的好叶子。手都去莫冷的木草，叶子去莫冷的木地，又去莫冷的老子了街道。我那时候弄在了，家阿伯弄个么事情啊？搿只得找我事嘛个？好，阿伯弄我口，然后到搞个。你那牛我没在那个山路那个，咱们家在。
种子，你都不姊妹，要看课哟。这种光子，这真的要没的了。我已经是抱任何希望了。老妹，不当，看哪，看哪，看哪！干哪？我妹，你看那个什么地方？坐哈，你看那么把大没？怎么不懂那个嘞？背对一次去。落寞的背对在路上。